当妈妈一次去女友家，谢谢阿姨。哎呀，妈妈来了啊，来了，妈妈好，好，好，好。不是我的妹，不都给你了吗？还要啥呀？阿姨，我去给你倒杯水啊。嗯，谢谢。妈呀，那个他的给完了，我的呢？咱俩谁不一样啊？咱俩一家的吗？没到那程度呢。你能不能讲究点啊？你这样我出去都让你讲。不是妈，你负点责任。我是觉得他，你去，过来。妈，喝水啊，妈！我妈给你赌钱了，我看一眼呗。意思呢，首饰？看一眼。啊？干什么？打劫？就不是你就看让我看一眼呢？那么信不过我吗？妈呀，除了你，我谁都信得过。你这给我点呗，我妈说了，这是咱俩的。哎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真是这么说，咱俩分一下行不？啊，肯定能给你，能。哎呀，哎，你一张。我一张，啊，你一张，我这些，啊，坐，稍安勿躁啊，再给你拿两张，啊，我拿这些，行不？啊，哎，别往那边走，别往那边走，我知道你啥意思了。那这么的，实在不行，咱俩平分，一人一半。哎，行了，都给你，猜谜，妈，越有钱人越抠。妈呀，妈，那水都没了，别喝了。你啥时候走啊？妈，多做点呀。不是，那这是人家家呢，好吗？那你给我也消费点呗。行，我给你。哎呦，谢谢妈啊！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块宝。给、哦。不是，谁是亲生的呀？妈呀！